大家好，我是 Vivian， 今天要跟大家介绍这个低碳南瓜蛋糕。这个蛋糕我没有用泡打粉，是用分蛋法来做成的，没有额外的食品添加物，非常适合重视健康的你。好了，不要再讲了，我们现在马上就开始动手做吧， Go Go Go！今天这个无糖南瓜蛋糕口感非常湿润，特别特别的好吃，有空一定要动手做看看哦。最后希望大家喜欢我今天的影片，也请订阅我的频道，记得开小铃铛哦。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